前2天我发了个视频，说的是温迪把在中国带回加拿大的香用来给老太太过生日，给人家当蜡烛，场面非常瘆人这么个事儿。大家说是不是假的？我现在在这解释一下啊，它是假的，它非常假。到底是咋回事呢？我跟你说，温迪确实从中国带回加拿大好几捆香，然后赶上你靠姑姥过生日，把香点上给人家当的蜡烛。第2天我小姑你扣就给我打电话说，我妈昨天老逗了，这香当不了蜡烛吧，嫂子？我妈给我姑姥点这个蜡烛，她点不亮，她也吹不灭呀，吹不灭呀。我一听天降素材，我说这事儿太好笑了，但是就靠我嘴这么说，他根本就反映不出来这个好笑的程度，就无法用画面呈现。我就跟温迪说，温迪，我求求你，我拜托你，你把昨天的情况给我再拍一遍，情景重现。温迪说那拍不了，姑姥走了。我说这死心眼儿呢，大街上随便找老太太。温迪说哎妈，你当铁岭的呀？那加拿大这地方，你街上随便找个人都费劲，还随便找老太太。俺家这条街6栋楼10个人，我是最老的。我说咋这么死心眼儿呢？你家这条街上没有，你就去下一条街上，越老的越好。温迪说俺家下一条街是殡仪馆，找老太太是容易，往回领难，往回领难。他说的这还真是真的，我去过他家，他们国家安置这种特殊场所非常随意。我说我吧，我只在乎你是怎么拿香给人当蜡烛，然后吹不灭，我不在乎老太太。温迪听不懂，人上公园找老太太去了，倒挺敬业，逮着老的就上去跟人搭话。他老头布莱恩怕温迪被人当成卖假药了，给他逮捕了，一直在他身后给打掩护。俩人呢跟黑白无常似的，满加拿大抓老太太，满加拿大抓老太太。最后我就说，我说你这也太费劲了。我最后说一遍，我不在乎那个老人，他是个人就行，女的就行，女的就行。温迪明白了，温迪说，哎呀，那你早说呀，我费这个劲呢。我又忘了俺家这几个外国人，他听话只纯听字面意思。温迪一听是女的就行，找到了他侄儿的媳妇爱丽丝。爱丽丝今年31。我小姑子你看我看着爱丽丝都懵了。姑姥不是我姥爷的妹妹吗？我姥爷和她是妹妹长得不能说一点不像，只能说毫无关系啊，毫无关系啊。但是我不知道他找的是谁呀，我就听说找着了。拍摄的时候我说我需要给这个老人看着这个吓人呼啦的香的一个反应，抓他一个表情，你别不拍他呀。温迪说我拍他了，我拍他了。结果最后视频就拍成了这个样子。温迪也算尽力了，但是我以后真是不敢考虑找他们一家人帮拍视频了，他还累够呛，但拍那玩意儿全穿帮。今天张大铁第一次去幼儿园，这种重大时刻我得亲自用 OPPO Find N3折叠屏拍，他做人像拍的更好看，背景虚化自然，拍出张铁小点细分，还能同时打开3个全屏应用，导航回家，同时可以点外卖回信息。饭点好了，马上到。张大铁经过很多波折，今天终于入园了。他们班加上他一共仨孩子，一个叫迪伦，一个叫威廉。拿铁进屋跟人说话，人家没吱声。老师说拿铁另外2个同学都刚刚2岁，还不咋会说话，语言萌芽期，你要多跟他们说话啊。张大铁说行，然后非常淡定的屋里扫视一圈。这时候我就得走了，我以为我走他肯定得哭，他姐当年整整哭了1个星期。结果我说妈妈走了，你是最坚强的哦。他看我一眼，一摆手，连正脸都没给。2个小弟弟刚学说话，所以你要注意点你的口言。假的，你不要跟他们说东北话。学谁呀？我要练，我要练。我会上课耍。我婆婆最近办签证呢，马上就要来了。我的婆婆温迪啊，说实话文化水平不高，也没出过北美这块地方，对世界的了解非常少。在温迪的眼中，东方，我的天，那就是另一个世界。她了解的越少，她就越恐慌，天天查，那种积极性堪比我妈查致癌物，就查各种网文视频，给自己制造焦虑。首先最担忧的是上厕所，她自己用国外的视频网站搜外国人在中国上厕所，上边居然有人转述说，曾经有一个老外在中国不会用蹲便，把衣服都扒拉挂门上，俗称八卦。东西南北4个方向各蹲了1遍，最后选择朝右跪在了地上，色泽白光徐徐，造型像在求雨。懂气象的明眼人一看就知道大的要来了。此时外面的本地老爷爷意外打开了门，老头吓得直冒汗，直呼男子是 Snowman。 我婆婆说 Oh my gosh， 我听完这故事我都吓秃秃了。我但愿这个 Snowman 是被人编出来的。我说不是， Snowman 是你生出来的，你生出来的。我不要搓澡。温迪还听说东北人必须搓澡，那感觉好像到那儿下了火车直接就拉去搓。他说我不想去，光不出溜太尴尬了。我刚刚说，我说你不想去不去，大胖姐说但是搓澡这地方2楼有自助餐，自助餐就是随便吃。温迪立马动起了，自助餐那能上就是硬菜好菜吗？我怕他们没有我最喜欢那道菜。我说啥呀？他说扬州炒饭。大胖姐说我的妈，我以为你憋个啥硬菜呢？有，而且基本没啥别的玩意儿了，别的不敢保证，你可以扬州自由，就陌生的人请给他1碗扬州那种感觉。一听扬州自由，温迪立马同意了，立马同意了。温迪还担心个事儿，来中国不会汉语，看不懂咱的剧，看不懂咱电影。你登我的 SVIP 号看呢，好多付费大片免费看，比如你爱看的灰姑娘，每月还有15元优惠券，在买付费内容时候可以用。迪士尼、环球的好多电影都可以看，那咱打老开心了，有他最爱看的小黄人，我最爱这家庭共享特权，平板、手机、电视都能用我的账号，大家各看各地，都不用影响我妈在大厅看梨园行。最后一个焦虑就是温迪听说过年之后啊，婚礼多，参加婚礼要给红包，不想去。大胖姐说但是妈妈，你可以包100块钱红包，然后去搂席，等人家反应过来你这个人不能处，你已经逃逸了。我婆婆说那搂席的时候有没有那道中国名菜左宗棠鸡？我说什么玩意儿？我婆婆说左宗棠鸡，你不知道左宗棠吗？我说我们都知道左宗棠，但是不知道左宗棠是有机的，是有机的。
温迪一听可以搂席，又动心了。然后他说：“我听明白了，红包这个事儿呢，它属于流通货币，给出去还能回来，所以这个事儿的解决方式呢，就最好我也有个什么大事儿，这个事儿大到哈，就别人听说了都不好意思说不来，都得来随个礼，这样就好了。”大王姐说：“哎呀妈，你也不闪婚，你也不升学，那就剩一个大事儿了，那也不行啊。”温迪说：“行，我就一个要求，你能不能在我走之前办？”大王姐说：“那不行，那个事儿一般都走之后吧，哎，我以前不吐槽我看外国人做饭我着急吗？就不管多简单个菜，都得照着他那菜谱，多少克多少度，一点都不能差。不知道的以为他搁实验室兑药水呢。但是说实话，外国人跟咱学做饭，他也着急。就比如说我老公想跟我奶学烙饼，整个这个工序在他心中就是一套玄学。我奶吧烙馅饼特别好吃，我老公第一次吃我奶烙这个牛肉芹菜馅饼就迷上了，自己整一打。完我老公就要拜师，就学我奶这个馅饼里边有什么秘籍。我奶说秘啥籍？没有秘籍，你愿意学，下次我烙出来你在旁边看着呗。我老公当时受宠若惊，马上话就放出去了。很快加拿大西海岸就都知道他要和一个巴西的老朽学做东方面点、海城经典、石油世家小排边。完那个假期俺俩不要结婚吗？就有一个来自休斯敦的朋友就提前就来了，他是美食兼旅行作家，叫逼猪，咱就叫他逼猪。完事他一听说有绝活可以学，他也来了。完他跟我老公俩一人拿小本儿在我在家等着。结果第一步和馅就给造懵了，本来不说好的是牛肉芹菜馅的吗？完这边牛肉也和好了，也剁好了，就等我爷上早市采购回来带回来芹菜。结果我爷回来的时候呢，带回来的是大白萝卜。完我就听我爷跟我奶说哈，就今天呢早市卖水芹菜这个老聂头没出摊儿，听说是让他媳妇给挠了。但是呢，就老聂头卖水芹菜，别人家都西芹，烙饼也不好吃。我爷一看有新鲜大白萝卜，就买俩。完我爷八卦完之后说的，那咱开始吧。完就搁这开始插他这个大白萝卜丝儿。完这比猪就问我老公，你见过这样的芹菜吗？我老公根本就不认识大白萝卜是啥玩意儿。完说的我没见过呀，这啥玩意儿啊？是不是铁岭的芹菜和咱北美的芹菜不是一个品种？完比猪说的啊，那也有可能。但是它是铁岭的芹菜，怎么有屁味呢？你闻着没？完下一步和面嘛，我奶抱个面袋就过来了，他俩一个帮着我奶操作，另一个拿小本准备搁那记呢，寻思面粉多少克，水多少克，就啥玩意儿都要精准的数据嘛。结果我奶全程就俩字儿：放妥，放妥。给这俩人全看愣了。完事就看我奶一顿搅和这面，搅和完之后拿大竹盖呱家一扣，告诉他俩完事儿了，现在咱就等面醒。完这功夫我去看一集狄仁杰。完我奶就走了。比猪就问我老公，他说醒面要醒多长时间了吗？我老公说的没有，他就说他要去看狄仁杰。比猪问狄仁杰是谁呀？我老公说的大概就是东方的福尔摩斯吧。比猪又问那东方福尔摩斯知道他烙饼醒面得醒多长时间呢？我老公说那他好像也得问元芳怎么看。完最让人困惑的是啥呢？就是肉馅它不得放油吗？我爷吧三高，但是他平时呢他就爱吃那个香的，所以我爸呢就想控制他点。完往这肉馅里放油的时候呢，我爷不在屋，在卧室里趴着呢。完我爸就小声跟我奶说你少放点油，别整太腻，我爸吃腻了不好。完我奶说的啊行。完我奶不就去看狄仁杰去了吗？我爷搁那屋趴着呢，你别看他平时耳朵背，你一说他啥他肯定能听着。我爷一看一醒面，大伙都已经离开厨房了，他就假装起来上厕所，偷摸跑厨房里头抱个大桶往那个肉馅里头倒油，倒完了装没事回去躺着去，躺可能寻思还不够，完又起来偷摸跑厨房里头往肉馅里头倒油，给比猪看的老困惑了，问我老公他爷干什么呢？抱个桶鬼鬼祟祟的。我老公说的我也看着了，好像是倒油呢。比猪问他奶呢？我老公说的还搁里头等元芳呢。比猪我破译了，我知道这道菜的秘籍了。你看你反复问他奶这道菜的秘方在哪儿，他奶都说没有，就是赶着来。但到现在你还没看出来吗？就这种文化现象，我曾经看过一部纪录片，略知一二。听说在西班牙南部和印度某些地区有所渊源。据史书记载啊，有一些食材由于其自身的特殊原因，只适合雄性对其接触和加工，雌性加工会损伤其滋味。你看他家这个带有屁味的这个芹菜，应该就是这么个食材。哎，秘诀就搁这儿呢，结了吗？雄性碰馅不碰面，雌性碰面不碰馅，加料环节不见光，女子在屋等元芳。